赛罗看书睡着了，我来偷偷把他绑起来，让他偷拿我的书看。哦，把他绑起来，挠他脚下。我放开你了，让他放开你了。小五，小五，小五，你醒醒啊！小五，赛罗，赛罗，快过来帮忙啊！你站着干嘛呀？快过来！别着急，让我来看看。这样都不行，看我的！小五，我就知道你是骗人的，挠挠我脚心。哎呦我的妈！